魏秘书，请看清自己的立场。我什么立场？你也是生活秘书，当时也没说做生活秘书要帮您喝酒啊。魏无羡一想到自己工资涨了一大截，嚣张的气焰就瞬间消散了大半。现在说了，蓝忘机云淡风轻地说，不去扣工资。你，魏无羡握紧拳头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走吧，魏秘书。蓝忘机饶有兴致看了看魏无羡吃瘪的模样，拿起外套，先行一步下楼坐车去了。魏无羡站在原地愣了2秒，听到蓝忘机远去的脚步声，赶紧回过神追了出去。来了来了！魏无羡慌慌张张在走廊里狂奔，等等我蓝副总。蓝启仁召集一众高管在蓝曦臣办公室开完会，正好来到走廊。魏婴，公司里不许喧哗。蓝启仁对着魏无羡的背影教训道。这个魏无羡，人事部长从后面探出头，摸着下巴喃喃自语，不如弄去郊区的分公司待个2年学学规矩。蓝启仁回过头，狠狠瞪了人事部长一眼。部长是想去南美分公司亚马逊分部驻热带雨林办事处体验下生活吗？蓝曦臣脸上虽然挂着温和的笑容，神情却意外的认真。人事部长吓得赶紧缩回了头。我们公司有驻热带雨林办事处。另一个高管耳语道，马上设一个也不是不行。蓝曦臣忽然觉得这个主意不错，回过头扫了众人一眼，一群人立马散了。与宴会上重要人士打过招呼后，蓝忘机便带着魏无羡站在不起眼的地方，等时间差不多了就直接离开。蓝忘机是蓝家的2少爷，又掌管着姑苏旗下重要的企业云深制药和云深电子，上来套近乎的人不少，桥上蓝忘机财富和外貌的名媛也一大堆。遇到这些人来搭讪，魏无羡只要硬着头皮上了。虽然只是秘书，但魏无羡长得好看，特别是一双水灵灵的桃花眼，天生自带亲和力，笑起来眉眼弯弯，十分讨人喜欢。即使对方再怎么不乐意和一介秘书喝酒，也不好意思当面有什么意见。再说蓝忘机就冷着脸在旁边站着，谁要对他秘书有半分不满，一个刀子眼神甩过去，对方只得赶紧撤退，不敢吭声。而那些打扮得花枝招展的富家小姐进不了蓝忘机的身，对着魏无羡这张俊脸也心花怒放，忍不住要和他调笑2句。这种时候，蓝忘机脸色就阴沉的可怕，也不管有失礼貌，直接拽着魏无羡胳膊就把人拉去另一边了。蓝副总，你喜欢那位小姐吗？魏无羡有点懵逼，以为蓝忘机在吃那位漂亮小姐的醋。不是。蓝忘机冷冷地说。那您生什么气？魏无羡心想，让我喝酒的是你，不高兴的也是你。没有生气。哈哈，您就是生气了。魏无羡喝了酒，胆子大了起来。没事，我去帮您要个微信。不许过去。蓝忘机把魏无羡胳膊拽得很紧。哎，不去不去。魏无羡胳膊被拽得生疼，您先放开我，酒都快洒出来了。蓝忘机自觉失态，把手中的饮料和魏无羡的酒放在旁边桌子上，略带歉意拉过魏无羡的胳膊，帮他揉了起来。没事。别揉了，蓝副总的按摩我可无福消受啊。魏无羡四处扫了一眼，生怕别人看到这一幕，影响自家副总的形象。忘机，原来你在这里啊。桌子另一头，金光瑶拿着酒杯走了过来。金总，蓝曦臣的好友，蓝忘机不敢怠慢，两人赶紧拿起酒杯。他们在那边打桥牌，蓝副总过去坐一坐。金光瑶脸上带着十分周到圆润的笑容。不，我们准备回去了。蓝忘机语气稳重，却带着几分冷淡。哦，招呼不周，敬请见谅。金光瑶熟悉蓝忘机的脾气，没有多留，举杯喝了一口酒，转身走开了。蓝忘机也礼貌地举起杯子喝了一口，魏无羡撇撇嘴，将杯子里的橙色液体一饮而尽。入口的瞬间却发觉味道有些奇怪。咦？魏无羡转头看向蓝忘机，蓝副总，您拿错杯子了。蓝忘机恍惚了一瞬，下一秒就闭上眼睛，直接栽到魏无羡的肩膀上，手中的酒杯无声掉落，连带剩余不多的香槟也一起倒在地毯上。蓝副总，魏无羡吓了一跳，条件反射赶紧把自家副总扶稳。蓝忘机微微闭着眼睛，呼吸平稳，面色如常，呼出的温热气息微微带着一丝酒味。
确认蓝忘机只是睡着以后，魏无羡终于放下心来。蓝副总这是醉了？不会吧，他就只喝了一口啊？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一杯道？蓝忘机即使喝醉了也很有教养，只是把头靠在魏无羡肩膀沉沉睡去，不吵不闹也不乱跑，远远望去，不知情的还以为两人是在交头接耳说悄悄话。但此时魏无羡却犯难了，他没有自信可以把睡着的蓝忘机搬到车上去，也不敢维持现在这个动作一直留在原地，怕引起其他宾客的注意。难怪蓝副总不肯喝酒，魏无羡心下了然，又破解了一个蓝副总未解之谜。